白色车身，拥有六人座超大空间的 Model S Plaid， 今年6月在台湾开始交车，价格约新台币355万元。特斯拉 X 系列采用 Yoke 方向盘，把原先的方向杆改为方向键。原先车主满心期待，但才半年时间却疑似出现灾情。六月交车到现在。不能说每次都有，但是偶尔会发生。通常都是在变换车道要左转或右转的时候，会突然发现，按下去之后没有反应。就怕开车发生危险，车主赶紧回特斯拉原厂检查，结果却没能查出问题所在。还原事发经过，这款特斯拉电动车，车主从今年六月上路以来，大约开一个月左右时间，发现方向键每天约失灵1到2次，但回原厂检查，方向键并没有异状，掀起特斯拉车友群组热议。我认识的大概就5、6个有这个问题啦，他们大部分都会有跟原厂反映过了，那不晓得大家的后续结果。看看群组讨论的内容，有人说原来大家方向灯都会按了无效，也有人说就按了没反应，是过来人，都是类似车况出现问题，按键可能是有问题的，导致他可能按不下去，或按下去没有反应。那到底是那个按键硬体上面的问题，是要换掉整个方向盘总成，还是说是软体的问题，导致你说按了之后软体没有接收到这个讯号，或者原厂的时候确定是没办法按的话，那我觉得可以跟厂要求，那是不是要换掉整个方向盘。对此，特斯拉并没有多做说明，只表示不会针对个别车况做回应，但建议如果车主遇到相关问题，还是回到原厂检查比较放心。华视新闻曹维生、陈瑶琪、方启年台北报道。Hello， 我是林仙怡。想要抢先掌握最及时的新闻资讯吗？赶快订阅、按赞、开启小铃铛，锁定华视新闻 YouTube 频道。